真的就这样上交警官证件了吗？没办法，调查期间涉案人员还是要避嫌，正好借这个机会我也好好休息休息。小家伙在为我的事情担心吗？好可爱啊。说起来这件事全都是我惹的祸，要不是我喝醉了，也不会害得你今天不能回学校。你不要生我的气就好。没有，不存在的，我怎么会生哥的气？哥一定很想自己去调查这个案子吧？虽然嘴上打着哈哈，但还是露出了很惋惜的表情。被他注意到了吗？真是体贴的小家伙。知道哥为什么考警校吗？为了查伯母的案子。因为我不喜欢努力啊。像你一样一直努力学习，考上一个顶尖的名牌大学，对我来说太辛苦了。我没有这样的耐力，倒不如靠体力考警校来的轻松。读书是这样，工作也是这样。我这个人没有长性，什么事都坚持不到最后，所以谈恋爱也是这样，很容易就分手了。既然了解自己是什么样子的人，就干脆不要抱有什么责任感，轻松的活着吧。糟了，我是不是说的太过分了？你不会觉得哥是个差劲的人吧？哥是个骗子，我不喜欢你欺骗我的样子。哎，看来真的长大了。你小时候不喜欢，从来不会说出来的。那哥喜欢我现在的样子，还是小时候的样子？这小子什么时候开始变得这么有魅力？糟糕，我在心跳什么？傻小子，你是我弟弟，我当然是都喜欢啊。那要不要和我交往看看？哎呀，真是的，怎么突然说这些没头没脑的话？这该死的暧昧气氛真让人抓狂，不要给我乱七八糟的期待啊！对我来说并不突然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宁愿5年前就这样问你，或者更早。明明是我先出现的，为什么英俊哥却总是选择别人呢？难道是我不够好吗？这伤脑筋。你的问题就在于你太完美了，高学历又聪明，不爱打扮却很惹眼，算是帅而不自知的家伙，又是有钱人的独生子。最重要的是，那双漆黑的眼睛像小鹿一样可爱。被他这样看着，我钢铁直男的心都要化了。这样的人谁会不喜欢呢？可是我，要是女孩子就好了，或者是大雕萌萌也可以。我胡思乱想什么？真是疯了！非要我说出我只是把你当弟弟这么俗套的台词吗？可是不斩断他的念想，最终受伤的还是他。我不想伤害他，无论是现在还是以后，到底应该怎么做才好？小傻瓜，并不是我总选择别人，我也有我的要求，你不在选项之内。那现在开始把我加进去。喂，不是应该问问我要求是什么吗？你怎么不按套路出牌？这不是一个可以打商量的事。如果一开始可以喜欢你，我早就我不想在你嘴里听见不喜欢我的话。从现在开始，你每说一次，我就亲你一次，一直到你说喜欢我为止。英俊哥真的全都忘记了吗？
我们可是曾经做过更过分的事情。更过分的事情？你干嘛？别过来！再来我真的生气了。看到我新买的小说了吗？突然找不到了，明明摆在桌子上，会不会忘在休息室了？哦，手机号应该就能搜到我家小可爱的账号吧？1998，他不像是会用其他方式注册的样子。搜索，果然是他的行事风格呢。这个时间加好友合适吗？该不会已经睡了吧？明明发生过那样的事，还向我表白了，现在主动加好友，会不会让他误会？但是我那么凶地推开他，好担心他会偷偷伤心。搞什么，混小子！哎，我真是个罪人，我怎么可以欺负那么可爱的孩子？英俊哥真的全都忘记了吗？我们可是曾经做过更过分的事情。怎么可能全都忘记？哥，你喝醉了。怎么会？我才喝了6瓶。不要再提6瓶的事了。不要停下来嘛，宝贝儿。再诱惑我，我会忍耐不下去的。我喜欢更主动一点儿。哥，叫我的名字吧，知道我是谁吗？算了，已经不重要了。